奥特兰克山脉是东部大陆北方的群山，这里常年白雪皑皑，历史上这片区域也是属于丛林巨魔的阿曼尼帝国所拥有。在2800年前，人类与精灵的联军击败了巨魔之后，阿拉索王朝的势力就开始渗透进奥特兰克山脉。不过，阿拉索王朝在进入极盛之后，也在漫长的岁月中逐渐衰弱，最终这个强横一时的王朝也分裂为7大王国。在第一次战争来临之前，奥特兰克王国是由佩瑞诺德家族所统治。那时候，各个王国之间分散，且相互间存有戒心。当年，就算暴风城国王巴瑞森·乌瑞恩因豺狼人入侵向其他人类王国求援，但仍然遭到了这些王国的拒绝。近1000年的时光，让这些人类王国的联系越来越疏远孤立。像奥特兰克王国与激流堡王国，还曾因为边界的模糊，从而引发战争。这也导致佩瑞诺德家族与托卡贝恩家族的关系异常紧张。只有一个人能够将遍布裂痕的人类各大王国联合起来，那就是安杜因·洛萨爵士。第一次战争中，他用暴风城的覆灭为例证，让人类联盟得以组建。不过，这个短暂的联盟很快就因为洛萨爵士的战死而濒临破碎。当部落的军队长驱直入，抵达希尔斯布莱德时，奥特兰克的佩瑞诺德国王畏惧了。在南海镇的反击战中，佩瑞诺德国王亲眼目睹了兽人的军队，他看到出现在敌军中的死亡骑士与红龙。这一刻，艾登·佩瑞诺德不再敢压上自己的军队了。这位国王私下派遣密使，偷偷联系部落的大酋长奥格瑞姆毁灭之锤，从而导致部落决定分兵，在借到奥特兰克山脉后偷袭洛丹伦。如果不是洛萨爵士的斥候发现及时，洛丹伦王国就会毁于这一战。好在安杜因·洛萨分兵及时，阻止了洛丹伦陷入危机。自此后，洛丹伦国王泰瑞纳斯·米奈希尔2世对奥特兰克王国的佩瑞诺德家族就恨之入骨，他们甚至派遣军队攻破了奥特兰克城。战争结束后，洛丹伦和激流堡各自在山脉边缘修建哨所，但在如何处理奥特兰克山脉的问题上，引发了联盟内部的激烈辩论。第3次战争爆发前，洛丹伦已经适时并吞了奥特兰克的大部分领土。在泰瑞纳斯·米奈希尔2世前往斯塔恩布莱德视察时，那里的百姓已经尊称他为国王。但是，一股新的反抗力量已经在悄悄崛起。前奥特兰克王国的王子奥里登·佩瑞诺德已经组织起一支仍然忠诚于奥特兰克的军队，他们以辛迪加为名，主要活动在奥特兰克山脉。第3次战争中，阿尔萨斯王子还率领军队击败过辛迪加。这一战也彻底摧毁了奥里登·佩瑞诺德的复国情节。自此后，这位王子就长期待在达伦德农场，陪伴自己的情妇艾丽萨。不过，在魔兽世界大门打开之前，一个秘密组织已经找上了奥里登·佩瑞诺德王子。这个组织声称他们叫阿古斯觉醒，事实上，他们是暗影议会内部的分裂势力，据说可以直接沟通燃烧军团的高层。在这股势力的支持下，奥里登·佩瑞诺德王子甚至派遣辛迪加组织进入激流堡，他们要寻找神剑托卡拉尔，窃取激流堡王国的统治权。对于联盟来说，阿古斯觉醒这个组织的到来已经有消息走漏，铁卢堡的探险者联盟已经意识到这些家伙的可怕。暗影议会是兽人术士古尔丹亲手创建的组织，服务于燃烧军团的第2号人物基尔加丹。第2次战争期间，大量暗影议会的早期成员纷纷去世。为了寻找一劳永逸解决战争的方法，古尔丹在奥格瑞姆毁灭之锤奇袭洛丹伦期间，率领一支队伍出海寻找萨格拉斯之墓。这座萨格拉斯之墓也叫艾洛恩神殿。800年前，曾经的提瑞斯法守护者麦格纳艾格文在此地击败了萨格拉斯的化身。当古尔丹将沉没在海底的萨格拉斯之墓升起时，还创造出破碎海滩。在这座萨格拉斯之墓中，兽人术士并没有找到他渴求的力量，反而被一群疯狂的恶魔撕成碎片。在古尔丹死后，他的头骨变成了一个引导恶魔能量的图腾，而且他的灵魂还保留在这个神器之中，多年来一直向持有它的人低语。后来，兽人萨满奈奥祖用古尔丹之炉打开了通向其他世界的传送门，而卡德加在得到古尔丹之炉后，又用它摧毁了黑暗之门。直到伊利丹获得这件神器，并吸收了蕴含在里面的力量后，变化为半恶魔的生物，这件神器才逐渐退出历史舞台。经过这一系列事件后，暗影议会虽然失去了领导者，
但整个议会结构也完成了重组，他们的核心力量仍然服务于基尔加丹。暗影议会的组织结构为7环，内环为核心领导层，第7环是新成员。这个秘密组织在古尔丹死后，核心领导层就始终没有暴露。暮光之锤的领袖古加尔在暗影议会的身份也只是第5环。截止到地心之战版本，已知还活着的暗影议会领袖就是无冕者的领导人半兽人女刺客加罗娜。第3次战争期间，天灾军团的入侵给达拉然造成了致命的损害。这个魔法王国始于巨魔战争之后，最初是由当时一些强大的法师们所组成的松散联盟。在数千年的演变后，这个松散的法师联盟形成了肯瑞托议会，而达拉然也在历史长河中形成了一个国家，成为了人类联盟的7大王国之一。肯瑞托议会是由最强大的6位法师组成，6人议会里必有一个席位是留给奎尔萨拉斯的王储，这也是达拉然对于精灵们魔法天赋的尊重。从兽人军团踏足艾泽拉斯开始，肯瑞托就高度参与了联盟与部落的3次战争，直到阿尔萨斯率领天灾军团登场。为了抵抗亡灵入侵，达拉然动用了全部力量。没人会想到，燃烧军团的阿克蒙德也盯上了达拉然。他利用肯瑞托全力对抗天灾军团的机会，收集了弥漫在这片区域的魔法能量，用尘土塑造了达拉然的模型。当阿克蒙德全力挥出一击后，这座屹立数千年的魔法之都轰然倒塌。燃烧军团不费吹灰之力，轻而易举地拔除了这座威胁最大的要塞。第3次战争结束后，幸存者们返回奥特兰克，试图重建达拉然。肯瑞托6人议会决定，他们要创建一座史无前例的魔法都市，这将是一座漂浮在半空的法力要塞。无数的法师们集中到这片土地，他们制造出一个巨大的魔法穹顶。这里的秘密不会让外人看到，直到诺森德之战爆发后，达拉然才会被传送到那片北方大陆。在魔兽世界大门打开的那个时代，奥特兰克王国已沦为废墟。伴随着被遗忘者的崛起，希尔瓦纳斯女王也盯上了这片土地。不过，这位强悍的女妖之王显然所托非人，她派遣的马格索尔食人魔一旦占据了奥特兰克遗址，就不再服从希尔瓦纳斯的命令。这些破碎领食人魔完全忠诚于他们的领袖马格索尔，这也让幽暗城势力动了杀心。事实上，马格索尔是被派往奥特兰克山脉夺取意志之冠，但这个白痴竟然把他戴在了自己的脑袋上。在摆脱了女妖之王的束缚后，这个食人魔就带头造反了。不过，这顶意志之冠应该与暗影国度版本出现的意志之冠不是同一件东西。虽然这二者的功能有些相似，前者让马格索尔摆脱了女妖之王的控制，而后者则是统御之冠改造而成，彻底消弭了巫妖王对于艾泽拉斯的影响。当然，这顶意志之冠应该也与联盟所要追查的匹瑞诺德之冠毫无关系。匹瑞诺德之冠只是奥特兰克王国贵族的传家宝，是由铁炉堡的工匠打造而成。在奥特兰克山脉这一个区域就集中了这么多关系到头关的任务，而且还与暗影国度版本存在联系，这难免会让很多冒险者误解。暴雪官方也并没有对此做出针对性解释。短暂的和平早已无力维系，第4次战争的阴影也仍然笼罩在艾泽拉斯的大地上。这就是在打开魔兽世界 1.1 版本所应该了解的一些背景。但翻开这个世界的历史，所有的人物只是沧海桑田里小小的一粒沙子。这个系列将带着大家回顾整个魔兽世界的背景、剧情和最新进展。所有的后续系列将按照暴雪官方的更新节奏制作。我比你们多了一个世界，不是一句口号或是宣传词。这个世界远比所有游戏都更为宏大，而那些英雄人物也在无数玩家的奋斗下，伴随着剧情的推进而逐渐成长。鉴于整个游戏的故事过于宏大，人物和场景也在逐渐成长，所以整个故事结构会按照场景来推进，以避免玩家过于超前地了解某些重要人物的未来。因为很多重要人物都参与了前3次联盟与部落的战争，这部分的故事会独立成篇，在前传系列里针对性讲述。如果大家喜欢魔兽世界的故事，可以点个赞支持一下，点个关注，可以及时收到我更多更精彩的解说视频。